各位优秀的老师们大家好，先来观赏我们游戏可爱的动画。接下来马上要进入游戏画面啦。游戏的玩法很简单，借由触碰下方的按钮来消除荧幕上的小怪物。消除小怪物的过程会有真人念出字母，最后也会完整念出单字。Arithmetic， 让学生在玩游戏的过程中，不知不觉就把单字给记下来啦。Virus， 时间内过关可以拿到高分，时间结束后把所有题目正确答完就可以过关。另外，我们的字库从英检、托福、雅思、多益通通都有。游戏中提供17国语言的界面，让学生可以一次学2种语言。排行榜系统可以让学生看到彼此的分数而产生激励的效果，让他们更想突破高分，也默默地记下更多单字。游戏中还可以加入各种道具，来让游戏更刺激、更好玩。游戏中只要拿到够多的星星就可以拯救呆呆，救完所有呆呆还会有精美小礼物哟。现在就让学生们一起快乐学英语吧。